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吃了一份蒸蛋，感觉非常的不错，也想让猫咪尝尝这份美味。但人做的蒸蛋会加各种调料，猫咪吃了不好，所以今天我来做一份猫咪版的蒸蛋，让猫咪补充营养，取名为冻干羊奶鸡蛋羹。A few minutes later.第一次见，不是很敢吃，我们能去的。他不敢吃，舔了，这么好吃你不吃？这份冻干羊奶鸡蛋羹是非常容易做的，大家有空的话也可以给家里的猫咪尝试一下。而且鸡蛋中含有大量的软磷脂，可以让猫咪的毛发变得柔顺有光泽。但鸡蛋也不能多吃哦，一天1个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我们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加关注。我们下期见。